全部是新近发生事实的报道。在对此案的侦破中，沈阳市公安局全体民警肩负人民重托，运筹帷幄，殚精竭虑，锲而不舍，用忠诚和执着奏响了昂扬的世纪战歌。本剧仅献给我们忠诚的人民卫士。被告人汪家礼，今天法庭公开审理你抢劫、故意杀人、盗窃、故意毁坏公司财物等犯罪，目的是在依法查明事实的基础上对你作出公正的判决，希望你能够珍惜今天的听审机会，实事求是地向法庭交代自己的犯罪事实。你听清楚没有？下面公诉人就本院起诉书指控你的犯罪事实对你进行讯问，你必须如实回答。你是什么时间开始作案的？87年。为什么要进行作案呢？为了要搞枪。为了要搞枪。那么你是和谁一起作案的？和孙德林。你和孙德林是怎么认识的？83年、84年，在南站都开始。那么你俩又怎么进而一起预谋的呢？这个时间长了，在一起无话不说。谁先提出来的？孙德林提。孙德林提出来的，你同意没有？同意。那你同意之后，你俩干什么了？上抚顺搞一出。
赶紧去，你不要尿尿，你去尿尿去，快点快点。被告人汪家人，你对起诉书指控你的犯罪有无意见？没有。下面由公诉人对被告人进行讯问。被告人汪家人，下面呢，你就公诉机关指控你杀人、抢劫等犯罪事实，向法庭做如实的交代。你最初在实施抢劫杀人这个犯罪的时候，最初是和谁一起预谋的？行吧，来吧，坐。行，你好，坐，小弟。晚上冷不冷？还行，天气还是够意思。哎，我上有点事儿，坐。哎，早啊，小弟。哎，别光喝水，喝水。
刚刚服满十年刑期的汪家人已经过了不惑之年，他本应该痛改前非，重新做人，可是在其兄弟汪家礼的教唆下，又一次决定走上犯罪道路，加入孙德林和汪家礼的犯罪团伙。从此这个狡猾的犯罪集团里边又增加了一名新成员，他不但年龄大，具有犯罪前科和经验，而且无恶不作，贪得无厌，心狠手辣，许多案件的始作俑者就是这位后加入这个犯罪团伙的汪家人，可谓后来者居上。白雪是圣洁的，这伙恶魔面对圣洁的白雪，商量起肮脏的犯罪。也许应了那句俗话，叫“鲶鱼找鲶鱼，蛤鱼找蛤”。人以类聚，物以群分。这伙社会的渣子面对自己过去的罪过，非但不思悔改，而且变本加厉地再次图谋犯罪，对曾经养育了他们的城市和人民疯狂的加害。在汪家人的唆使下，曾蹲过两次监狱、被判过14年徒刑的王文旭也加入了这个血债累累、罪行罄竹难书的犯罪团伙。他从此开始了有恃无恐的犯罪生涯，同时也使自己走上了不归路。你也不看，你不看看，哎，哪儿去了你？怎么话没说完呢？你这是怎么了？你发到我身上，那让大家平均分配啊。干，反正这么大事儿了。谢谢你。被告人王文旭，你对起诉书指控你的犯罪有无异见？有异议。你讲有什么异议？起诉书判我两个罪名，一个是抢劫犯，一个是故意杀人犯。我对故意杀人犯有想法。你对起诉书指控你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。Thank you.
到最后怎么分赃的？抢走人民币，起诉书上写是30,000元，金项链一条。我叫你交代，就是我叫你说，不是按起诉书说30,000元。你叫我说，我没有起诉书，我现在想不起来。想不起来，想多少钱？哎，是不是？我想不起来，对。抢着钱没？这个抢着钱了。抢着多少钱？当时我分到2800块钱到3000块钱这样的，项链我分了一条，项链一条，对，别的没有。接着交代第三起。第三起是日期是93年1月8日。这天呢？是我一个王家里、王家人、王维旭
乘坐一台那个130货车到这个准备到这个泉源小区，也是做这类入室抢劫的案子，但是到那是由于什么原因没有做成，这个事我就想不起来了。在往回走的时候呢，就路过了沈河区浩源小区，就是这个交通原来原交通局长的家。这时候可能是汪家人提出来的，他说既然出来了别空手回去。当时呢我就同意了，因为这个我们以前也是作为目标观察过。小公司的车都承包了，全承包个人了。那这行，这总经理这回可肥了啊！哎呀，总经理肥不肥，咱与咱没关系，反正个人能得点事。啊，就是，个人肥啊。哪的？对了，我是外单位的，我也想上你们这儿来承包一台车。哎，师傅，我问问你，你们总经理家在哪住啊？那不太清楚。那我怎么找的呀？那你要想找出去，得上那楼上，楼上楼啊，在楼里啊。那好，谢谢你啊！啊，你忙吧，师傅。你把他家的地址告诉我，这个我不太清楚，我也不能告诉你。这机关不许随便外人进来。哎，不，小姐，那你看我很着急，你看你能不能你把他家地址告诉我，行不行？这个不行，你先回去吧，你先回去。还干净啊，车擦的挺干净啊。来，师傅，来，挺冷啊。那个，这车这个什么牌的车？来，我这，这是经理车啊？对，经理车。哎呦，喂，师傅，我就想找经理啊。哎，承包台车，这我上面正忙着，我也找不着他。他家住的什么地方？他家呀，啊，你画一下吧。哎呀，太谢谢了，行吗？好。
大道，还是在这边走？嗯，那你坐什么那个公交车啊？或者这边一来啊，到这儿就是。啊，就在这儿。啊，这是几楼啊？它是五楼。五楼。嗯。哎呀，太谢谢了，谢谢师傅，谢谢。谢谢啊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，以后我见着你要跟他说几句啊。行，我看好了啊，这是咱的车，从这开始啊，然后这条街走，看着这条街就这样进来，车就扔在这儿了啊，然后往这儿来看清楚，问题这栋红楼。现金以外，还有还有一个摄像机，啊，一台摄像机，一台摄像机。接着说吧。还有金项链和金戒指，具体数字不太清楚，现在忘了。这个确实有，确实有。上回咱干的活离有美元呢，美元啊，什么美元？被抢走美元800，800，德林，不够意思，你咋干这事儿？真的，
好这么干吗？咱是有规矩，你知道吗？东西拿来之后，咱们二一天算五，你这玩意弄到最后人当中了。现在是报纸事啊，都没有主消息。家里你别糊涂，你做人。现在这事哪事儿是真的？别糊涂，你听我说，美元我不知道，玩不玩你要玩算你啊。电池城好不好？不管电池城，来，你俩把行了，电池城好不好？这个在他家总共呢，可能是3万多块钱，摄像机一台，手表2块，金项链、戒指，乱七八糟一堆，我也记不住多。反正有真有假。另外，在这个后进来那三个人身上呢，翻了1000多块钱，东西就这些。回去以后呢，我们几个人呢，基本是平分，但是留了1万块钱作为我们这个准备购买武器的活动经费。
来干嘛来了？我干啥了？你说你干啥了？你卖金子，我在那儿我全看见了。我他妈手头有点紧，我你紧什么紧？咱们怎么说的？咱们怎么规定的？怎么集体来卖了？我说那规矩多了，我操，咱们二一天个五，你还那哪块二一天个五了？你知道？你一个人漏了，咱全都得掉脑袋，你懂不懂？行，你有没有别的事呢？什么有没有别的事？啥我都知道。不是咱们怎么规定的？你想不想干？你想不想干？什么想不想干？啊！我手头紧，我先弄一点，先花了不行吗？你要喊什么玩意儿？你有没有事了？没事，我走了。我告诉你，这事儿我跟你没完。对，你愿意咋地咋地吧。讲的第六集。第六题，93年5月4日，早上5点许，携带猎枪、尖刀、作案工具，窜至沈河区余荫小区4号楼。哎，你好，那个我是修水管的，我修暖气的。那个三点暖气没坏。哎，我知道，那个楼下的家坏了，我想上来看看他，那阀门在什么地方，好吧？哎，好，麻烦你。哎，哎，请问楼下家是不是姓张？哎，姓张，没错。跟你打了，我操，胳膊给我扭了呗。没了，这玩意儿就你修。你关公你听说过呀？关公厉害吗？那还有走麦城的时候。我们啊，得总结一下教训，今后再干不能这么干。被告人孙德松，你对起诉书指控你的犯罪有无意见？没有。下面由公诉人对被告人进行讯问。你是什么时间加入到这个犯罪集团的？94年吗？怎么加入进来的？是我哥跟我提的这事儿。你哥是谁？孙德林。他怎么跟你说的？
就说要准备抢点钱，问我能，问我干不干。你当时怎么表态的？我说行。你明知道他抢钱，然后你同意加入到这个集团的，是这样吧？是。加入到这个犯罪集团之后，你都实施了哪些行为？那个，这两天卖不错，下回吧，就像上回有一位那质量事故那事儿，如果要是再有这样的事儿，你直接给我打电话，或者我记一下，咱家怎么办？行吗？完那个，这边事儿也多，完那个，提事儿点儿，完小白。四个人就走了，走了以后，汪家里回去想到这个，因为他进屋的时候没带伪装，跟那被害人见过面，认为说露面了，所以说这个人应该干掉他，所以我们又去了一次，隔了几天又去了一次，就准备看到这个被害人，准备就开枪射击，但是呢，这被害人始终没出来，就想了一个办法，把他的一台跃进132车在门前停着呢，就油箱搞漏，然后放火点着。但这台车是这燃烧过程中自始至终被害人没有露面，车都快烧完了也没人知道我们走。报警啊！着火了！